他会在这边发展，在我们说那种没有。你现在麻烦什么？广告的那些情况，就是说造成这种情况，就是这种情况。他可能是没有看手机了。我跟你讲，然后我跟你讲，这是要换手机，这是要换手机。你不要去，马姐，你不要去，因为我可以跟他联系你啊。好，我已经在里了。他说你到时候放手机，前面传来的声音是什么？而且他是有 WiFi 的。有。那我们这边居住下，因为那里都是小城，而且蛮大的。这里稍微车站呢，就稍微转绕一圈。是怎么联络的？用 LINE。那你们有网络？有信卡。好。